晕了！身体倾斜62度，是有够全。呼吸频率每分钟13次，体力消耗率67%。机会就是现在！又是第1回合 KO， 云岚加入拳馆仅仅1年，战绩37胜0负，地下拳坛的不败神话。小兰，你这水平都能去打职业联盟了。职业联盟规矩太多，限制多，分成低，不划算。这里效率最高，2万8够实验室再撑13天，实验室的资金才是我的首要目标。干啥呢？兰小姐，这是您与云振华先生的 DNA 亲子鉴定报告。今日我代表云家前来接大小姐回家。啥玩意儿？云振华那个北城富豪？云家资产雄厚，现金流稳定，父亲偏好有能力的孩子。实验室3期资金缺口820万，的确是最优路径。走吧。哎，你听说没？新来的大小姐是从地下拳营接出来的，一个小姑娘整日混在那种地方，这也太不懂洁身自好了。等他回来，必须教教他云家的规矩，云家的脸面绝不能毁在他身上。爸爸，您别气坏了身体，姐姐流落在外，估计也是为了生计才会去那种地方。现在多少人盯着云家，别的不说，明天就是高考放榜，以他的学习成绩，这一公布出来，我这张老脸往哪儿搁？再怎么样也都是我们女儿，这些年一个人在外面，指不定吃了多少苦。是啊，爸爸，姐姐一个人不容易，学习不好也能理解。再说了，万一姐姐成绩还不错呢？先生，大小姐回来了。父亲是掌控者，母亲是情感变量。至于他故作和善的小绿茶，看来并不希望我回来。现在实验室资金紧张，必须要让云振华接纳我才能拿到钱，而要被他接纳，就不能成为云家脸面上的污点。高考成绩明天就会公布，放弃无谓的嘴炮，融入家庭是第一步。爸爸，我回来了。阿兰，妈，这么多年让你在外面受苦了。妈妈，没事儿，能回家跟家人团聚，那之前受的苦就不算什么。云岚姐姐，我们一家人终于团聚了。你就是云薇妹妹吧？现在能和家人团聚，还能有个妹妹相伴，真好。小绿茶，你最好不要动什么歪心思，否则你会死得很难看。姐姐不怪我占了你的位置就好。姐姐之前的生活我们都听说了些，难免让人担心。微微从小懂事，学业上更是从未让我操心。你既然回来了，那些不良风气全都给我改掉。不说这些，兰兰刚回家，别闹的。还要27个小时就会公布成绩，无意义的争辩只会破坏第一印象。爸爸教训的是，以前需要兼顾生存和学习，每天打3份工，难免分心。以后我就可以全身心投入学习，向妹妹学习。既然回家了，以后就不必为了生计考虑，有什么需要的，云家会给你安排。是啊，兰兰，以后微微有什么你也会有的。王妈，立刻把大小姐的房间重新布置，所有用品都按最好的来。是，太太。兰兰，你能回家，我已经很开心了。一个乡下来的野女人，倒是挺能装的。知道姐姐回来，我特意准备了礼物，这是我从小就带着的护身玉，送给姐姐，希望也能保佑姐姐顺顺利利。右臂三角肌微颤，呈发力前兆，食指指腹压力值预估下降40%，这是典型的提前释放信号。他想让我接不住，制造我毛躁笨拙的假象，
小绿茶，这是你自找的。姐姐，你是不是不喜欢我？可是你也不干，这是妈妈送我的生日礼物。微微平日最宝贝这个玉坠，兰兰，你要是不喜欢，还给妹妹就是，怎么能摔了呢？只是这种手段，妹妹对不起，是我没有接吻。什么情况？按理说他应该跟我吵起来才对。不过你放心，这玉坠对妹妹这么重要，我肯定找最好的工匠修复它。行了，一家人和睦比什么都重要。爸爸说的对，家和万事兴。以退为进，果然奏效。但面对诬陷，我可没有不还击的义务。啊，这怎么少了一块？大概是掉到哪里了，一会儿叫佣人找吧。没事，爸爸，早点找到我也能安心。奇怪，断裂面呈新鲜闸口，落地角度推算为垂直自由落体，碎片应该在妹妹那边才对，怎么会没有呢？爸爸，这监控的角度应该能拍到，能不能调取一下？云博，去掉监控。不用这么麻烦。是。爸爸，真的不用，一块小碎片而已。这么重要的东西，肯定得找回来。等一下！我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爸爸妈妈，我就是担心姐姐回来你们不喜欢我。对不起姐姐，我知道错了。够了，云家何时亏待你？就算兰兰回家，你也是云家的二小姐，一家人内斗，传出去也不怕人笑话。兰兰，这个是云家祖传的镯子，今天的事算是一点补偿。谢谢妈。还说不偏心，云家唯一的祖传玉镯就这么给他了。没关系的，爸爸说的对，一家人应该和睦才对。错了就得罚，去祠堂跪着，晚饭不必吃了。刚回家就闹得一家人不愉快，要我说就不该接他回来。怎么跟你姐姐说话的？姐姐？我可没这样的姐姐。试图用言语激怒我，只是这手段也太低级。彻夜未归，还敢跟你姐姐这么没礼貌？爸，我昨晚可是去参加陈树教授的封闭实验项目了，总不能因为迎接他耽误了实验。轻微宿醉后的瞳孔扩张，衣领肩部彩片碎屑，与夜店专用装饰品一致。况且陈树教授昨天下午已飞往伦敦，是那位主攻神经治疗的陈树教授吗？我也是陈教授的粉丝，没想到弟弟竟然是陈教授的学生，真厉害。哼，知道就好。不过我听说陈教授昨天下午已经飞去伦敦了。你胡说！你一个乡下丫头怎么会知道？我只是听说伦敦有一个终身成就奖，是专门为陈教授举办的，时间就是昨天晚上，所以……你给我闭嘴！臭小子，你要打人吗？我平时就是这么教你的。终身成就奖的事情我也听说了，我再问你一遍，你昨晚到底去哪儿了？就是在实验室啊！陈教授是提前走了，但是实验又没有结束。你要是不信，就打电话去实验室看看，我到底在不在。爸，你老说我干嘛？咱家最丢人的不是在这站着吗？弟弟身上怎么还有彩片？昨晚实验室还搞庆祝活动了，这彩片上还有字呢。去夜店鬼混就算了，还敢撒谎！说不定是不小心沾上的。小轩平日从不去那种地方，肯定是误会。误会？我站在这都能闻到他身上的酒气，你们一个两个互相偏袒。我就是不想接他，怎么了？凭什么他一回来兴师动众的？他没回来之前，你从来都没罚过姐姐。想也知道谁才是破坏家庭和谐的人。看来平日对你真是疏于管教。从今天开始，除了学校，你哪里都不准去。爸，我毕竟没跟弟弟妹妹一起长大，他们一时无法接受也正常。今天是我回家的日子，我不希望爸爸生气，还让妈妈担心。以后我们会好好相处的，我会尽力变成弟弟妹妹喜欢的样子。云家一向赏罚分明，他们犯错该罚。兰兰，你做得很好。云博，去拿蔚蓝实验室的合同。是。兰兰，你刚回家，这份蔚蓝的51%控股股权，就当是爸爸补给你的见面礼，
也是对你今天表现的奖励。姐姐一直想要这个实验室，怎么能给她？她拿着有什么用啊？小轩，别跟爸爸这么说话。不是姐，谢谢爸爸，我会好好管理的。行了，明日高考成绩就会公布，升学宴会上我也会正式介绍兰兰的身份，你们一个两个都给我安分些。刚好借着明日的宴会公布我的成绩，云家继承人的位置我势在必得。兰姐，你可算来消息了，设备那边催款催得紧，再拿不出钱，3期实验就得停了。钱的事解决了，这段时间实验室就先交给你，有任何问题随时跟我联系。明天还有一场硬仗要打。妈妈，我昨晚想了一夜，昨天的事是我太不懂事了，我会好好跟姐姐相处的。爸爸不会还生我气吧？怎么会？你一向优秀，等到公布成绩，要是能有个好结果，你爸爸一定高兴，少不了你的奖励。李总，这是刚接回家的大女儿云兰，这位是长风集团的李叔叔。李叔叔好，来之前就听爸爸提起，说你眼光独到。10年前生物科技还没这么热的时候，您就敢重金投入，才有了长风今日的行业标杆。老云，你这女儿倒是比你能说会道。微微，听说你最后一次模拟考又是全市前5，今天放榜，状元不敢说，但顶级学府肯定是稳了吧？云叔叔这宴会说是社交，其实也是给你提前庆祝呢。今天放榜，成绩还没出来不好说的，况且爸爸的心思现在也不在我身上。今天，云叔叔大概是觉得愧疚吧，不过有些东西骨子里带来可不好改。咱们这圈子清清白白最重要，别一颗老鼠屎坏了一锅粥。可不是吗，少言哥，他昨天一回来就欺负姐姐，我爸还偏袒他，他害得姐姐晚饭都没吃，真是无语。还有这事儿，等着薇薇，看我一会儿怎么给你报仇。还是算了。没事，姐，就该给他点教训。小心！避开率100%，但会撞到后方宾客，所以勿紧，全数人情。小心点。谢谢大小姐。身手不错嘛，看来在那种男人堆里的地下拳馆没白混。但云兰，你记住，这里是北城顶级圈子的宴会，不是你这种满身泥腥味的野女人该撒野的地方。长得再漂亮，骨子里也是个粗鄙之人。少廷哥，你别这么说，姐姐她以前也是为了生活。生活那是下九流的勾当，爸也是糊涂了，这种人带出来，不是给云家抹黑吗？陈家是父亲的重要合作伙伴，正面冲突会降低父亲对我的评价，利用信息差精准打击，让他倒戈才是最优路径。陈少，与其关心我的出身，不如关心一下你自己的命。你说什么？你竟敢咒我！你以为这是在你们那个贫民窟吗？你左手虎口每隔30秒会不自觉抽搐一次，最近是否时常感到胸闷、头晕，尤其是喝酒之后？你这不是酒量不好，而是先天性主动脉瓣狭窄。你刚才摔杯子的时候用力过猛，已经诱发了急性心衰的前兆。姐姐，少廷哥可是8年前刚做过全身检查，医生都说他身体棒得很。就是，你以为在乡下学了点赤脚医生的招数，就能在这儿装神弄鬼，真是丢人现眼。哼，差点被你唬住了。
云兰，你这种下三滥的手段，只会让我更看不起你。啊！你再次提醒一下，剧烈运动和情绪激动都有可能会诱发心律疾病。刚才你说完话以后，两侧脸颊已经开始显色，但陈少从进宴会厅到现在并没有喝酒，极有可能是心肌缺血的前兆。情绪和动作大幅度提升，急性心律失常的时间变为3、2、1。头晕胸闷是正常现象，你现在需要保持你的呼吸平缓。天哪，他怎么了？这是刚刚就是姐姐非要和少廷争吵，还诅咒说少廷有病，周围的人都听到了，结果少廷气不过就倒下去了。兰兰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父亲不用着急，陈少是心肌缺血，所以才会晕倒的。心肌缺血？那还等什么？快把人送医院！不行，不能挪动他，非专业人士转运途中容易造成2次伤害。我看你就是故意的，就因为刚刚少廷哥哥说了你2句，你家伙要了他的命的，出了事你负得了责吗？就算你说的是对的，可是你现在怎么办？谁报的医？谁报的医？我。刚刚谁把病人放置躺平的？就是他！他刚才发了疯一样，拉着所有人，不让我们对少廷施救。要是少廷出了什么事，全都是他害的。医生，急救箱！你把少廷哥哥害死了！病人状况已经平稳。多亏这位小姐对病人采取了最正确的保护措施，没有擅自移动，并且就医及时。不过，不能大声喧哗，影响病人休息。兰兰，你是怎么想到提前就打了120的？我以前一个人的时候没有那么多钱看医生，所以就自学了一些。今天我来的时候看到陈少脸色不太好，正好是我以前学过的，就先报医了。毕竟这是爸爸妈妈举办的宴会，我也不希望出现意外。看他这样熟练又懂事儿，以前一个人生活的时候一定吃了很多苦。放心，你已经回了云家，以后的生活都有爸妈照顾你。今天多亏了兰兰，不然我都不知道怎么跟少廷的妈妈交代了。姐姐真厉害，不过少廷也真是运气不好，以前每次见都好好的，怎么这次宴会就病了？那谁知道，说不定是什么人动的手脚。你少在那说风凉话，今天要不是兰兰，少廷会怎么样还说不清楚呢。你要是有你姐一半出息，我就烧高香了。一天到晚除了玩就知道丢人现眼。我丢人？爸，你别忘了马上就是高考成绩公布了，等云兰拿着个位数的成绩单出来，您就知道谁才是丢人。先生，教育局的张局长，还有好几所顶尖大学的招生办主任到访，说是来祝贺云家出了今年高考全国状元，车马上到门口了。什么？云薇，刚才他说云家出了状元，我没听错吧？妈，是我姐，全国状元，我姐是状元。哼，我早就说我姐最厉害了。某些人就知道装模作样，真本事还得看成绩。就是，成绩才是真本事，是真本事。谢谢大家，我也没想到会发挥的这么好，多亏了爸爸平时对我的悉心教导和严格要求，我才能有今天的成绩。你的努力，爸爸都看在眼里，这份成绩是你应得的。原来你看到了吗？
你费尽心机讨好爸爸，笼络人心有什么用？在绝对的成绩面前，你一文不值。微微，二哥，你怎么也来了？振华，大喜事儿啊！我一接到消息就赶来了。咱们云家出了状元，这可是光宗耀祖的大喜事儿。微微这孩子从小就聪明稳重，给咱们老云家争了大光了。二伯，您别这么说，姐姐要是在云家长大，说不定比我厉害多了。哦，这位就是刚找回来的大侄女。既然现在回家了，以后跟微微多学学，她成绩好又能干，多带着点你。是啊，以后跟着微微好好补课，总能跟上的。放心吧，姐姐，我会用全部水平教你。姐姐这么聪明，说不定以后考得比我好多了。他们沉浸在自己的臆想中，连最基本的核实都懒得做。也好，让这份喜悦再发酵片刻，坠落时才会更痛。谢谢二伯和妹妹的关心。我刚回家，确实有很多需要适应和学习的地方，一定不会让爸爸失望。得了吧，就你那个基础，我姐累死都没用，能顺利读完高中就不错了。好了，云轩，你姐姐才刚回家，以后日子还长，慢慢来嘛。云伯母，话可不是这么说。微微姐这么优秀，云兰小姐要是不努力追上，以后差距越来越大。说出去，别人还以为云家的女儿水平参差不齐呢。弟妹，慈母多败儿，该严格的时候就得严格，这也是为她好。云兰虽是我的亲生女儿，但比起微微确实差远了。先生、太太，张局长来了。快请进来。好戏上场，这出戏我会让所有人都铭记，他们将亲眼见证真正的实力与智慧。恭喜啊，云总，您真是教女有方，培养了一位了不得的好女儿啊！张局长好，各位老师好，感谢各位的认可，我会继续努力的。我能知道我具体考了多少分吗？当然，748，姐，你这几乎满分了。这下某些人应该知道自己和真正的天才差距有多大了吧？看他还敢不敢嚣张？比预估的成绩高了将近40分。微微，你简直是学神下凡，太厉害了！哇，真不愧是云家的女儿。不是，他们都不看名字了吗？这份盲目的赞扬，待真相揭露时，会是最大的讽刺。哎，这学校桂林高中，微微，你不是在星海国际高中吗？局长，这学校名字是不是搞错了？没错啊，桂林高中。桂林高中，我怎么听着这么耳熟？我们核对过很多遍了，以748分的优异成绩荣获本届全国理科状元的是云兰。兰兰，这真的是你的？是我的，我的考号后4位是0603，不信的话，爸可以对比一下。还真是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你肯定是作弊了！你们那种破学校，是不是连监考老师都没有？你是靠作弊才考到这个分数的？拜托，说的好像我把书给你，你就能考到这个分数一样。而且现在全国监考都是统一管理的，等着打脸吧！胡闹！现在全国监考都是有关部门统一管理的，你这是在质疑我们教育局的工作吗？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林千金，可是我们海市第一个全国状元，
市里都很重视啊，也希望你们做家长的可以积极引导。我是海城大学的招生办主任，希望咱们家可以考虑考虑我们海城大学啊。兰兰，你成绩为什么这么好？我生活条件不好，就想着只能努力学习，才能改变命运。傻孩子，外面吃苦了吧？以后云家不会再让你受委屈。云兰，你给我等着！这么晚了还在看书呢？看一会儿就睡了。爸，有什么事吗？哦，你二叔把你中状元的事儿告诉了你爷爷，老爷子很高兴，让我们全家明天一起回一趟家，差不多就休息了。明早一早就要回，老爷子也不喜欢家里人迟到。好的，爸，我马上就睡。喂，婷婷，我明天来不了实验室了，不过钱很快就能解决了，这2天还要辛苦你们一下。2个杯子，为了表明自己不会下毒会仙河，疑似提前服用解药。姐姐，今天白天是我不对，我带着茶来向你道歉。姐姐不用担心我在茶里做了手脚，不用，我信你。让你出风头，爷爷最讨厌就是不守时的人。只要爷爷不喜欢你，爸妈再宠着你也没用，你就好好在家睡吧。哪怕证明茶有问题，他也会甩锅给下面的人。不如养精蓄锐，明天才好去见云家真正的掌权人。睡觉。微微，你有看到姐姐吗？该出发了，还没见她下楼。姐姐是不是不想回爷爷家？毕竟她才刚到云家，还不太习惯。这穷地方养大的就是没教，一家人等他一个。爸，不行咱们就走啊！爷爷最讨厌不守时的人，不要因为等他让我们一起来嘛。哎，父亲这次本来就是想看看兰兰，他不去。爸，兰兰，怎么耽误了一会儿啊？这一身衣服真好看。我想着今天是第一次见爷爷，就稍微打扮了一下。还要感谢妹妹昨晚给我送的茶，让我睡得很舒服。好了，第一次见爷爷是应该得体一些，你做的不错，出发吧。这个时间，父亲应该在晨练，我去叫他。那我带姐姐到处转转吧，她第一次来，还不认识这里。你想搞事情的心思都写脸上了。也好，微微就带兰兰多熟悉一下，免得以后来不认路。走吧，姐姐。算了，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吧。这个古董花瓶是爷爷最喜欢的。他吸取了之前的教训，这个房间全无监控，刻意引诱我站到花瓶摆放的位置，目的是在无人见证的情况下嫁祸给我。
我们之间相对距离 2.6米，预计成功接住的概率为 28%， 风险过高。我看你还能得意多久？这就是云家目前的实际掌控者。想要给实验室投资，我必须要让他喜欢我才行。怎么回事？爷爷，姐姐不小心把您最喜欢的花瓶打碎了。你就是刚被老大找回来的孩子，叫云兰。是的，爷爷。昨天你二叔打电话给我说，你高考拿了全国状元，说明你应该挺聪明的。那你能不能告诉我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不愧是大家族的掌权者，已经发现这件事的端倪了。他是想借这件事来考考我。刚刚妹妹说想带我熟悉一下这里，就把我带到了这里，然后是她不小心碰到我花瓶。你胡说！姐姐，你怎么能当着爷爷的面撒谎呢？明明是你打碎的花瓶，我好心好意领你参观这里，你却想要污蔑我。我记得那个花瓶就是放在你旁边的柜子上，从进屋开始我们就看到你站在那儿，你还说不是？兰兰，如果真是你做的，就好好和爷爷道歉，爷爷也会原谅你。但是你怎么能嫁祸给微微呢？爷爷，这宋代汝窑的天青釉花瓶表面最是光滑，哪怕现在摔碎了，想要在上面检测出妹妹的指纹，还是很容易的。爷爷，我以前也常来祖宅看望你，这花瓶我也碰过，哪怕是检测到我的指纹，也不能证明是我打碎的。姐姐，你为了让爷爷讨厌我，还要撒多少谎？我有没有撒谎，大家看看不就知道了。你敢偷拍我！爸，你打我！你知不知道你干了什么？难道我不该打你？干什么？这么大人动手动脚的，成何体统？送到乡下反思1年吧。妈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只是怕因为姐姐来了以后，你和爸爸就不爱我了，才会鬼迷心窍做出这样的事。你和爸爸帮我求求爷爷，饶了我吧。爸，微微也是一时糊涂，才会做出这样的事。她还小，您看您这次能不能饶了她？爸，微微马上要读大学了，1年时间是不是太……你们说的对，她还小，难免犯错。不过子不教父之过，既然你们要帮她求情，就由你们来替她受罚吧。老大，扣除你5%的集团股份以作警示。爸手上一共才20%集团股份，要是被云薇这傻子弄掉，我以后的日子可怎么过？不行。爷爷，这件事和我也有关系，我这才刚回家不久，如果因为我让爸爸妈妈受罚，孙女心中有愧，所以想求爷爷原谅爸妈这一次。刚才云薇嫁祸给你的时候，你最初只辩驳说是她不小心打碎了，已经给了她台阶下，只是她蠢，听不明白。也很欣赏你的顾全大局，不过错了就要认罚，这也是云家的规矩。如果我能让爷爷拥有一个完整的宋代汝窑天青釉雕龙瓶，我说你想讨爷爷开心，也要心里有谱。这宋代的话，你说有就有。这小子虽然嘴上不把门，但说的话倒是真的。这宋代汝窑天青釉雕龙瓶流落民间的只有2个，其中1个在海外，国内就只有这1个。国内确实只有1个，不过爷爷这个是假的。兰兰，不要乱讲，这个可是爷爷花高价专门找人鉴定过，肯定是古董。爸，我没有乱讲，这宋朝天青釉讲究自然之美和玉质感，釉包出成粉红色，而这个碎片却白中泛青，这是明朝斗彩的特点。这个瓶的确是古董，不过不是宋朝的，而是明朝仿制的。
兰兰的意思是，你能找到真的？不然我和爷爷打个赌，要是我能买到真的宋代汝窑天青釉雕龙瓶，爷爷就不要惩罚我爸妈。至于妹妹，就罚她在乡下待到开学。要是你输了呢？要是我输了，我自行离开云家。好，就依你，别说爷爷占你便宜，你要是能买来真的，不论花多少钱，爷爷给你报销，还额外奖励你1000万！1000万！爸，兰兰还小，要是被人骗了，那可是一大笔钱。哼，就他刚刚说的那些，就说明他是个懂行的。兰兰，你怎么知道这些的？我以前在山里待过，遇到个老先生教我的。荣辱不惊，不愧是我云家的血脉。老大，你给我们云家找回来个好苗子，打电话叫老二他们也过来，就说我要给兰兰接风。是。谢谢爷爷。兰姐，你可算回来了，怎么样？资金有下落了吗？已经找到解决办法了。实验怎么样了？前2个阶段实验都很成功，只要资金到位，就能启动第3阶段了。很好，这样看来，图云人工智能系统1年就能研发完成。婷婷，我记得你爷爷是不是有个宋代汝窑天青釉雕龙瓶？你想干嘛？我告诉你，那个是我爷爷的命根子，之前有人出1个亿都没卖，你可别打他的主意。5个亿，卖不卖？5个亿！5个亿！不仅出5个亿买花瓶，而且还能解决整个第3期实验的所有经费，怎么样？好，我一定说服我爷爷。爸妈，我不想去，我才不要去那种地方待到开学。微微乖，既然爷爷都说了要去，就肯定得去。妈妈已经给那边交代好了，你有什么需要的就跟他们说。这还不是因为你自己，怪得了谁？爸妈，妹妹这是要出远门啊！兰兰，昨天你爷爷打电话说，你真的把花瓶买到了。只是凑巧在我朋友爷爷那儿，我只是做了个顺水人情。兰兰，云家子女成年后都会分到云家的股份，我和妈妈决定，这一次本来爷爷要罚爸爸的5%，就全转给你了。谢谢爸爸。什么？我和云轩都还没分到1点股份，凭什么他就有？你还好意思说？要不是你搞出这些事儿，我也不用在老爷子那里挨骂。去到乡下好好反思。我看我就是以前太宠着你了。司机在门口等你，自己去。云兰，你给我等着！我一定不会让你抢走我的一切。这就是海城大学，听说国内最顶尖的人工智能专业的前辈都在这个学校，有机会一定要向他们好好学习。伯父、伯母，是小贺呀。最近贺教授工作怎么样？伯父，你知道的，我爸整天都待在实验室，连我和我妈1个月都难得见到他几次。小贺呀，我跟你说，你可别像你爸那样，你妈可是常给我诉苦，说结了婚连自己老公都见不到。说到这儿，我还得感谢伯母，常常来陪我妈。何潇哥哥，以后你们就是校友了，你可得多帮我照顾微微和兰兰。兰兰，你好，我叫云兰。我想起来了，你就是这次的高考状元。我叫贺潇，是海城大学的在读博士，人工智能核心运算专业。太好了，以后要是有问题，可以来请教你吗？当然，随时恭候。同学你好，我可以坐你旁边吗？当然可以。哇，那个人我认识。
我在学校荣誉墙看到过他的照片，好像叫云兰，是高考状元。没想到在我们班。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就只会死读书的书呆子。你们认识吗？不认识。好帅啊！这是我们的老师吗？何萧哥哥，你们认识啊？他好像朝你过来了。没想到你会在我的班上。你不是也是学生吗？我的导师让我来给新生讲基础课，这样我的专业学分才够。看来我们以后会长期相处了。难道云薇对贺萧有意思？老天，他只是来打个招呼而已，我也只想好好读个书。拜托，别让我掺和到里面。数据库基础，这些我早就会了。为了学分，也只能老老实实待着。幸好我早有准备。数据库是按照数据结构来组织、存储和管理数据的仓库。那哪位同学来总结一下我刚刚讲的东西？云兰，你来吧。我什么？上课第一天就不听讲，真以为自己成绩好就可以为所欲为吗？不好意思，因为这本书上的所有内容我都已经提前学会了，所以在看其他书。你是说课本上的你都学会了？那我考考你，数据库的核心结构是什么？候选码是什么？用二维表关系表示数据，每行是元组 table， 每列是属性 attribute， 候选码是唯一张值原动最小属性集。那关系代数的专门关系运算是什么？选择 C 码，按条件筛选行，投影派，选取列，连接差，按关联条件合并表出，查找满足所有条件的元组。数据库的多线程调数的解决方案是哪些？数据库的多线程调数包括数据库的多线携程封锁协议 （Locking Protocol）、时间戳排序 （Time Step Ordering） 和乐观并发控制 （Optimistic）。坐下吧。如果其他同学可以跟云兰同学一样，回答对我关于这门课程的抽查，也可以在课上看其他书。好，我们继续。这也太厉害了吧！上学第一天已经学会了书里的所有内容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好，今天的课就上到这里，下课。云兰，你留下来一下。他叫我留下来干嘛？难道是因为刚刚在课堂上回答对了问题，让他没面子，现在要给我穿小鞋？不行，我还要在学校里找前辈教我，可不能第一天就传出不好的消息。我只是你问什么就回答什么，不是要刻意让你下不来台的。拜托，千万不要扣我学分，也不要把这件事情说出去。 That Secret 将兵法融入到数据库中，比你手上现在看的那本更适合你。你那本是入门期看的，你已经不需要了。这是给我的？借给你，看完了可得还给我。我还以为你上课回答对了问题，我会不开心？当然不会。我还希望有学弟学妹能早点学出来，可以到实验室来帮忙。真的？那我可以吗？欢迎加入。怎么了，姐？谁又惹你了？还能有谁？自从他来了咱们家，就没一天消停。这样，我找人教训教训他，帮你出出气。真的？放心，教训一个穷鬼，我有的是办法。
你在实验室帮忙没时间吃饭，请你是应该的。谢谢师兄请客。不过我还以为你会吃不惯这样的小地摊儿，毕竟你可是云家的孩子啊。我这才刚回云家，我认识云家的时间还没你长呢。你就是云兰？是我。哟，脾气还不小，我就喜欢你这样。要不你陪大爷和兄弟们一晚，今天我就放过你。你们要干嘛？光天化日的，小心我报警！滚一边去！什么玩意儿，还想英雄救美？信不信老子连你一起收拾？师兄，让一让，免得伤到你。师兄，让一让，免得伤到你。综合判断，我可以独自解决5人，为保留体力，预防突发情况，最优解是先解决垃圾。都给我上！你怎么这么厉害？我刚从孤儿院出来的时候，在外面什么都要靠自己。一个女孩子如果不学会点拳脚，在社会上太容易吃亏了。明明是吃过最多的苦，为什么他能说的这么轻易？他到底都经历过什么？师兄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没事儿。那这些人怎么办？报警把他们都抓起来吗？当然要报警，不过我得先挣点钱。轩哥，这杯我敬你。祝咱兄弟以后在北城横着走。横着走，在北城，我云轩什么时候低过头？那是，谁不知道云家现在如日中天？轩哥就是咱们的旗帜。云兰，你疯了！云轩，姐姐我来找你算账。你是什么人？敢到云上面前闹事？我是云家大小姐云兰，也是云轩的姐姐。今天是我们的家事，无关人员迅速离场，不然……你到底想怎么样？我想怎么样？不是弟弟安排了几个朋友来找我的麻烦吗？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听不懂，那看应该看得懂吧？我说，是云轩让我们在海城大学门口等着，然后一路跟着你们到这里的。就是云轩给我们钱，说让我们来收拾你。我可以到派出所录口供，也可以出庭作证。我这里还有他给我们的转账记录。这个视频肯定是你 P 的，就算有这件事，也是这些人污蔑我。是我干的又怎么样？我不信你敢打我。我确实不敢打你，你这个小身板，我怕把你打死。我当然不敢打你，但是我敢把视频发给爸妈，正好也把你送到乡下去，体验体验云威之前的生活。你想怎么样？100万，我就不告诉爸妈。100万？你怎么不去抢？我这不就是在抢吗？你同意我抢你吗？支付宝到账100万元。感谢今天全场消费由云公子买单。好像不是很远。走。你这样做不怕他报复你吗？我不这样做，他们也不会放过我。既然如此，我为什么不替自己多考虑考虑呢？啊，你这么厉害，我第1堂课让你站起来回答问题，你怎么没有报复我？
上课看其他书本来就是我不对，我又不是不讲道理。你也知道是你不对啊。师兄，我不是都道过歉了吗？还要我怎么样？以后实验晚了，饭钱你给。不行，我很穷。你明明刚才拿的这么多钱。我这个钱有用的。爸，想什么呢？兰兰，你来的正好。云家公司今天有一个发布会，我本来说带云轩去参加，那小子不知道又跑哪儿去了。既然你来了，就和爸爸一起去吧。好，不如让我去吧。微微平时不是最不喜欢参加公司的这些事儿了吗？这次怎么这么积极啊？还不是因为这个人回来以后，爸妈的关注都在他身上。我要是再不让爸妈想起我，不知道哪天就会被踢出这个家了。我才不要！姐姐毕竟才刚刚回来没多久，很多场合的礼仪应该不是很熟悉。我怕姐姐万一紧张，会影响云家的生意。我和很多家族企业的年轻一代都认识，我去肯定比姐姐合适。妈妈之前就已经安排了专门的礼仪老师给我上课，就不劳妹妹担心了。你看，我现在都学会笑着和自己不喜欢的人说话了。好了，既然你们都想去，那就一起，正好让别人羡慕羡慕。我有2个优秀的女儿。好的吧。我跟你们说啊，这次的项目可多亏了我。于伟，那不是你那个刚被捡回来的姐姐吗？怎么她也来了？原来就是那个乡下找回来的真千金啊！咱们好歹都是海城喊得上名号的家族企业出身，怎么他这样的也能来？看来咱们现在的圈子是越来越不如以前了。等会儿我让他过来，你们可得好好帮我出口气。放心吧，于伟姐，保准让她下不来台。姐姐这边。王家3少爷在家中被排挤，谢家4生女在家中斗争失败，正在寻找新的靠山。刘家长孙虽是刘家稳定的继承人，但是刘家生意已经落败。云伟准备用自己的小圈子打压我，不过这次的战斗力太弱，甚至不如陈少廷一个人。怎么什么阿猫阿狗都能到这样的场合来，真是太让我失望了。看他的样子，我还以为今晚我们来的是慈善晚会，给他捐款的呢。少廷哥哥，云兰小姐，我一直想当面感谢你。我没看错吧？那可是海城有名的刺头陈少廷，他在对云家捡回来的小姐鞠躬。个叫云兰的到底给陈少灌了什么迷魂汤？太不可思议了！我在医院醒来后，医生告诉我，是因为云兰小姐对我施救得当，才救下了我这条命。所以我一直想找机会当面感谢云小姐。举手之劳，陈少不必放在心上，哪怕我不出手，医护人员也会给你正常施救的。可是当时现场那么多人，只有你看出我身体有药，也是你报的医，我当然应该感谢你。微微妹妹，你的姐姐是一个好人，以后你也应该尝试接受她，或许就能改变你现在对她的看法。至于你们几个，不过是些上不得台面的跳梁小丑，要是你们再对云兰小姐说些乱七八糟的话，就是和我陈少廷过不去。云兰小姐，来，我给你介绍几个海城有名的家族企业负责人。感谢陈少。微微姐，就让他们这样走了？当然不是，云兰，我今天就要你好看！一会儿你要是弄砸了云家的发布会和生意，我看爸爸保不保得住你。哼，那台电脑已经被我安排人下好了病毒，一会儿发布会现场出现问题，只有你动过电脑，我看你这次怎么办。这位是云兰，云家的大女儿。你好，请多指教。你好。爸爸让我去确定一下控制数据库的电脑。
这电脑并没有什么问题，一会儿发布会可以正常使用。太感谢云兰小姐了，我这就去通知云总，随时可以开始召发布会了。欢迎大家来到云氏集团最新主控系统的发布会。这项技术，云氏已经研究了数年时间，今天终于可以向全世界发布，并且今天成功发布后，云氏集团将公布此系统的第一批合作公司。先请各位观看我们的最新主控系统云淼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也不清楚，之前没有遇到过这样的问题。我想起来，这台电脑刚刚云兰小姐碰过。兰兰，幸好我早就留足了准备。他说的是真的吗？是真的，不过是他告诉我，爸爸让我确定现场电脑的正常使用情况，所以我才简单看了一下。姐姐会用这种最新研发的主控系统吗？不会是给弄坏了吧？就知道是你，跳梁小丑。爸，我确实碰过电脑，不过当时是他告诉我，你让我确定系统的稳定性的。云兰小姐，你怎么能污蔑我呢？我根本没有帮云总传过任何话给你，你为什么要弄坏主控系统，还要嫁祸到我身上？云总，今天我们是来看云氏新主控系统发布，不是来看你们扮演侦探游戏。如果云淼系统无法运行，我们后面和云氏的合作可能要延缓了。至于你们内部的事情，我们没有任何兴趣。李总，云兰小姐不可能会破坏主控系统，我怀疑这其中是有人在捣鬼。少廷哥哥看着我是什么意思？难道你怀疑这一切都是我做的吗？我也是云家的一份子，怎么会做这种破坏家族利益的事情呢？况且那个人都说了，碰过电脑的只有姐姐。既然无法观看主控系统，我们就先告辞了。李总，请留步，给我10分钟时间，我马上给您展示云淼系统。你能搞定？李总也不缺这10分钟，不是吗？姐姐，要是李总真的留下来，你弄不好丢的可是整个云家的人。我劝你不要在这里装模作样。你给我闭嘴！兰兰，你真的能弄好吗？爸，我有90%把握。还请李总看在和云氏合作多年的情况下，稍作10分钟。只要输入正确代码，就可以处理运行问题。关键是 UEFL 外接扩容处理系统缺失。找到了。姐姐弄好了吗？怎么还有闲心看别处呢？好了。云总可真是有一个好女儿啊！相信我们和云氏的合作从今往后也会更加顺利。感谢李总的信任。李叔叔，爸，事情还没有结束呢，我找到破坏系统的人了。我只是修复了系统代码，其实还没有完全让云淼恢复运行能力，因为他的扩容处理器被人拿走了。不过发布会前我都还看到了，发布会中间没人进出过现场，所以拿走他的人肯定还把东西藏在自己身上。这就是云淼的外接扩容系统，居然是你！把他带下去，交给警方处理。不是我，真的不是我。兰兰，这次多亏你了。没事，能为家里企业做点事，是我理所应当的。想什么呢？没什么，
第3阶段实验顺利进行，但是后续实验却有技术方面的难关要攻克，我在想怎么解决。我已经联系了中科院的钱继业钱教授，并且将我们的实验数据给他看了。钱教授怎么说？钱教授说，这个项目和他现在的实验完全一致，并且我们还比他的实验领先一步，所以他愿意来帮我们一起攻克接下来的难题。真的，钱姐，我真太爱你了。这也得感谢你，以前为了实验室还要去打拳击挣钱，等这次图云完全成功了，咱们就不用那么辛苦了。哎，我怎么听说你去修复了云淼的主控系统？你是不是还没有告诉你家这个系统是你研发的？当初还是为了实验才把使用权卖给他们的。以后再说吧，我现在暂时还不想让他们知道这些。不过，我现在想到能和钱教授一起共事，就兴奋的不行。那就多把实验数据巩固一下，免得让钱教授看咱们笑话。遵命。今天，中科院的钱教授要来学校给你们上一节体验课，一定要打起精神来。这是谁的位置？怎么还没有来上课？是云兰老师，他经常上课迟到。云兰，我记得是不是高考状元？就是他，仗着自己考得好，就常常不来上课，而且上课也不认真听讲，非常影响我们其他同学的学习。岂有此理！到学校是来读书的，他怎么能这样没有规矩？哼！站住！不好意思，老师，我有事耽误了，迟到了一会儿。有事耽误了？你把这里当什么地方？随心所欲像个什么样子？因为今天钱教授要来，他让我把我们实验最近的实验资料带上。我刚刚去实验室拿数据，所以才迟到的。实验数据？钱教授问你要实验数据？云兰，钱教授可是中科院的院士，也是我们学校的荣誉教授，他会问你要数据，你还真是……这位同学说的一点都没错，你明明自己迟到了，还要撒谎来掩盖自己的错误，你知不知道这样的行为才是最可怕的？我没有撒谎，这是我刚刚取回来的实验报告。老师如果不相信，可以看一下。云兰，你这样撒谎有意思吗？谁不知道钱教授负责的实验项目有多难？怎么可能是你这种刚入大学就能加入啊？再说了，就算真的，你现在是什么意思？难不成还要老师给你一个迟到的学生道歉？明明就是他迟到在先，怎么还变成好像是我的问题了？不仅迟到，还撒谎！我看你这个学生的思想很有问题。我现在代表学校通知你，现在立即停课，回家反省。等反省够了，再回来上课。第3期实验卡在了关键时刻，本来实验室就需要我，现在居然可以不用上课，没想到还有这种好事。谢谢老师，我现在就走。你们要好好听课，引以为戒。钱教授，您来了，学生们都希望您能亲自给他们上一节课。怎么少了一个学生？有个学生上课迟到，要撒谎说是您让他去取实验数据。我就让他先回家反省了。钱教授，有什么问题吗？只是少了一个学生，不会影响到你上课。那份实验数据你拿到了吗？在这里。这个真是钱教授让他去取的。我也不知道一个刚入学的学生就能加入到钱教授的实验里啊。作为学校的领导，应该确定情况的真实性再做处理。况且，不是云兰同学加入到我的实验中，
是我受邀加入到他的实验中。这……小贺，你去把云兰同学叫回来，就说我有关于实验数据的问题要请教他。我这就去。你是云兰吗？你是？那边有个老师找你，跟我来吧。云兰，这次我看你往哪儿跑！云轩，怎么？你不怕我把视频发给爸爸？你别得意，今天我亲自带队，一定要好好教训教训，给薇薇姐报仇，再把你手机里的视频删了，看你还怎么告状！你倒是对你姐挺仗义，不过你来之前，应该向上次你那几个朋友打听打听，就带这么点人来找我，是什么下场？给我上！搜他！是。2分钟，不，1分钟结束战。猎杀时刻到。怎么，当大哥的只会看自己的小弟们挨打？这下服不服？不服！要不是你回来，薇薇姐也不会那么难过，爸妈更不会在你们中间左右为难。我就是不喜欢你。你倒是个挺重情义的。少说废话，今天我是认栽了，你别得意。这个家我不会放弃的，我只要有机会，我就还会找你麻烦，直到把你赶走为止。喂，师兄。云兰，你在哪儿？钱教授在找你，说要和你讨论一下实验数据。我老子的地盘你也敢来撒野？我这里有些事要处理，你让钱教授等我一下。云少，之前欠的钱是不是该还了？这都多少天了？黄毛哥，我现在身上没钱，你再给我一些时间，过段时间我一定还你。云少和我开玩笑了，你可是云家的少爷，怎么可能没钱？100万而已，让你爸妈转账一会儿的事儿，还是说要我们带着你亲自去要？黄毛哥，我最近真的手头有点紧，你再给我1个月。行啊，这样吧，我听说你还有个姐姐，你把她叫出来陪陪哥几个，把我们陪高兴了，我就再宽限你1个月。黄毛，你别欺人太甚！那天你在台球厅用代词写的球玩阴的，我才会输，你真以为我不知道吗？对，我就是使诈，谁让你蠢呢？今天你要是拿不出钱来，我就只有请你去我老家住上些时间，到时候看你爸妈会不会心疼儿子给我转钱。喂。I watch you setting up your pawns in the darkness all alone. 他欠你多少钱？100万。怎么，美女想帮云少把钱给了？云兰，这件事和你没关系。走。云兰，哟，也是个云家人，那正好。你看这事儿怎么处理？我倒是有100万，
不过我不想替他给。你耍我！想要的话，不如我们打一局。这可是你说的，一会儿输了可别想赖账。你疯了！你怎么可能赢得了他？我说了这件事和你没关系，我自己会解决。你走！你不是不喜欢我回云家吗？那我和别人打球，关你什么事？他会使诈，你打不过他的，你赶紧走，回去。局长，我和人家美女打球，你话太多了。美女，我们打什么？九球还是斯诺克啊？那些太慢了，抢吧，一局100万，敢吗？行，当然。看来美女运气不太好。看来美女的100万马上就要是我的啦！看来是我要赢。等一下，我要擦球。这一杆是我打，你要擦球。我们这人就是这规矩。这可就遥控50公斤的吸力，连男人都不一定打得动，我看你怎么办。不好意思，我赢了，这100万就抵掉云轩欠人。这球不算。我马，使诈都赢不了，还有脸说不算？我说不算就不算，今天这100万你必须得留下。我要是不呢？你别乱来，否则我……滚！喂，你为什么要帮我？我从小在孤儿院长大，孤儿院里哥哥姐姐收拾弟弟妹妹是常有的事。不过自家人叫停再去赔，还轮不到外人来擦人。爸妈，咱们今天是要去哪儿？今天是你爷爷的生日，云家所有人都要回老宅参加寿宴。兰兰还是第一次参加家会，正好可以认识认识叔叔叔母们。爷爷过生日，姐姐准备礼物了。我们晚辈可是每个人都要单独准备的。怪我没有提前给兰兰说这个规矩。不过兰兰刚回来不多久，没有准备，爷爷应该也不会怪你。爷爷倒是不会怪，就怕几个叔母到时候私下里说我们家没规矩。我的给你，反正我被骂习惯了，也不差这一次。你自己准备的礼物，代表的是你对爷爷的心意，怎么能给我？那你怎么办？我自己会想办法。没想到轩儿都知道帮姐姐了，真是难得。好了，出发吧。老爷子最讨厌等人。兰兰没准备礼物的事儿，一会儿我去和老爷子说。云轩，你刚刚在干嘛？姐，我觉得他人也没那么坏。你别叫我姐，去找那个贱人做你姐姐去。云辉说
老三刚把亲生女儿找回来，就是这个姑娘吧？听说高考还是全国状元。是呀，刚回来不久，我们也没想到她成绩这么好。不就是小镇做题家，有什么了不起的？辛辛苦苦读书，以后可以到云家的公司里打工吗？姐，你可别这样说，云家的公司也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进得来的。不过云薇，你们家云轩怎么回事？好像对这个穷鬼比你这个一起生活了20年的姐姐还上心。你打台球怎么那么厉害？这不是初中物理教过吗？力的传导。物理是这样教的吗？这个吃里扒外的东西，我看他们还能得意多久？都别站着了，坐吧，就当是寻常家宴，放松一些。爷爷，我知道您喜欢古玩，这是我前段时间刚买的唐代刻章，送给您贺寿。好，爷爷，这是孙子找来的汉朝书法家的笔帖，不错。怎么，不会有人来给爷爷贺寿，连礼物都没准备吧？毕竟不是云家长大的，少了些教养也正常。爸，兰兰刚回家没多久，很多规矩还没来得及教她。爸，我也给爷爷准备了礼物。啊？姐姐，你要是没准备就算了，爷爷也不会怪你，没必要拿一些随处可见的东西充当礼物。毕竟我们送爷爷的礼物都是精挑细选的。爷爷，还容孙女准备几分钟。白瓷餐具以贺寿为主题，以桌面材料为基础。有了。这幅南山寿松图送给爷爷，祝爷爷寿比南山不老松。好。虽然其他几个孩子送的礼物我也很喜欢，不过你们也该向云兰学习一下，用钱能买来的东西并不一定是最珍贵的。兰兰有心了。你这又是哪儿学的初中美术？对啊。谁信呢？拿去擦一下，你手上一股酱油味儿。我去一下洗手间洗一下。姐姐真的好厉害，不仅爸妈被你拿捏在手心里，云轩也背叛了我，就连爷爷都被你哄得开开心心的。我们是一家人，如果你早一点接受这一点，或许我们之间的关系不需要那么恶劣。你本来就不该回来，你要是一直在外面，大家就都会开开心心的，你为什么要回来？既然都回来了，按规矩，你们晚辈应该一起向爷爷敬酒。好。爸，你怎么了？快叫家里的医生过来！是杏仁过敏。可是怎么会呢？云家上下都知道，老爷子对杏仁过敏，谁会带这种东西啊？微微，
你要说什么吗？我刚刚坐在姐姐身边，好像也闻到了杏仁味儿。兰兰，你带了杏仁？我没有吧？我好像是从姐姐衣服口袋里闻到的。演得不错，竟然连香囊都准备好了。就是杏仁的味道，你难道想害死爷爷吗？姐姐，你要是不小心带来的，承认不就好了？只希望爷爷没事，不然……原来是这样。爸，这不是我的东西，都从你身上拿出来了，你还狡辩？这样的人不知道三叔为什么要带回家里来。要是爷爷有个三长两短，云家可不会放过他。我没有狡辩，这是有人放在我身上的。姐姐，你如果不知道爷爷对杏仁过敏，承认了又怎么样？你这样说，是想拉家里的谁一起担责吗？爸，这个真不是我的，是有人故意放在我身上的。不过，我可以立刻把这个人找出来。我并不知道爷爷对杏仁过敏，也没有任何理由要害爷爷。你这句话什么意思？难道我们就想要害爷爷吗？想不想，试一下不就知道了？你想做什么？我们凭什么配合你？从刚刚爷爷倒下到现在，除了大伯跟着医生出去了之外，我们所有人都在这里。也就是说，如果真的有人把这个香囊放到我衣服里，现在肯定没洗手。这是显色粉，对正常皮肤没有效果，但如果是碰过杏仁的手，用这个水泡一下就会变成黑色。这个世界上怎么会有这种东西？我看你就是想推卸责任。要是大家洗完都是干净的，你又怎么办？要是大家都是干净的，那就证明这个杏仁是我自己带来的。怎么样？这可是你说的，没有人逼你。既然妹妹同意了，不如就由妹妹你先来。我来就我来，身正不怕影子斜。云兰，你没想到我放完就洗过手了吧？这次我看你怎么办。微微，你不可能，不可能，怎么会？我放完香囊后，明明已经洗干净了。如我所料，你是洗干净了。可是这里面装的是墨粉，谁的手放进去都会变黑。你怎么能对我做这样的事？微微妹妹，如果不是你先陷害我，我怎么能对你做什么呢？你怎么能做出这种事？要是爷爷有个三长两短，你就给我滚出云家！妈，我错了，我只是不想你们什么事都只想着姐姐。你替我求求情吧，我不要离开云家。那是你姐姐，也是你爷爷，你怎么做得出来呀？妈，
我知道错了，你原谅我吧，我只是太在乎这个家了。我的亲爹妈又心软了，这样下去非出事不可。所以你准备怎么处理？还希望爸再原谅他一次。老三，你有没有觉得你女儿有点不一样了？自从兰兰回来以后，微微就有些变化，可能是因为她还不适应。是变了，还是我们以前都没看出来呢？你这个女儿不太对劲。婷姐，得亏是钱教授，这么快就把我们实验推进到了落地阶段。也得感谢你前段时间没日没夜的做实验，才能把图云数据跑得这么快。婷姐，我们是不是马上就能财富自由了？我说你回到云家不是已经快财富自由了吗？怎么还这么拼？有能力自己挣，我凭什么要别人给呢？啊，云家买了图云的基础实验数据，后续的系统你还准备卖给他们吗？给他们吧，毕竟咱们的启动资金确实是我从云家那里挣来的。你决定就行。啊，找你来了。恭喜你，图云系统已经可以落地了。也谢谢师兄这段时间来帮忙。您放心，等图云挣了钱，我一定好好回馈师兄。回馈就不用了，今晚一起吃个饭吧，就当庆祝了。啊，别看我，我今晚要回家陪爷爷吃饭，你们去吧。走吧。怎么了，师兄？情绪紧张，欲言又止，想说的话说不出口。明白了。师兄，我们都这么熟了，有什么不好说出口的？你都知道了，说吧，要借多少钱？只要我有，都借。啊？你以为我要跟你借钱？通过我的观察，是这样的。云兰，我喜欢你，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当然不要了。为什么？你看，我马上精神层面可以自己给自己提供情绪，物质层面马上就要财富自由。至于与异性相处需要的崇拜感和满足感，师兄，你实验还做不过我呢，我何必给自己降低阈值呢？那按你这个说法，只要我实验水平比你高，你就会给我机会。可以考虑。爸妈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公司最近有消息，云淼系统的完整版图云系统已经研发成功，最近公司就会召开发布会，将这个事儿公之于众。他们来找我，难道发现了我是图云的创造者了？我们决定在发布会上同时公布，将你作为我们的继承人，我们在云家的股份也会全部由你接手。爸妈，这不合适吧？弟弟妹妹也不会同意的。云轩的小子要是知道不用继承公司股份，只需要云家养着他，他比谁都高兴。至于微微，我们考虑了很久，决定把他送出国，希望在国外深造几年，能够让他的一些思想转变。兰兰，我们不仅觉得你是最适合的继承人，同时也觉得这是对我们错过你近10年人生的一种弥补。爸妈，你们放心，只要弟弟妹妹愿意，我一定会让云家变得更好，让自己可以成为他们的依靠。你真的不愿意帮我？姐，这样不挺好的吗？我本来就不想继承家里这些东西，有人愿意吃苦给咱们钱花，这不是好事吗？好事？哪天他把咱们从家里赶出去的时候，你就知道是不是好事了。姐，我真觉得兰姐不是那种人。
你今天看上去有些不一样，是吗？师兄今天看起来也格外的帅。话我已经说到，至于你到底站在哪边，你别后悔就好。你还不准备把你就是图云系统所有人的身份告诉你爸妈吗？我打算等这次发布会过后就给他们讲。小贺，你整天都跟在兰兰身边，是不是想追我女儿啊？你可得抓紧，不然她就被其他优秀的男孩子追走了。伯母，我追不到啊。这是我的名片，云兰小姐要是愿意给我排个追你的号，记得告诉我。你小子这话说的，好像我家兰兰很难追一样，自己不努力吧？妈，我就想一直在云家，怎么非要把我嫁出去吗？好，不嫁。兰兰不想嫁就不嫁。好了，准备好了吗？发布会马上开始了，我们要一起上台。感谢各位今天参加云氏集团最新系统图云系统的发布会。今天有2件重要的事儿，第一件就是向各位展示图云系统的运行过程，第二件就是宣布我的女儿云兰会继承我在云氏的所有股份，成为我们云家的唯一继承人。不仅如此，我昨天已经将图云系统的母盘交给了云兰，所以网上已经有人把图云系统的数据公开了。请问云总，图云系统还没发布，数据却被人传到了网上，这是云氏集团的行为，还是个人行为呢？刚刚云总说，系统母盘已经交给了云兰小姐。云兰小姐对数据上传的事情是知情还是不知情呢？各位放心，我们一定会在最短的时间内解决这个问题，保证图云系统在上市前的独家性。云总，现在网上已经传出消息，图云数据的泄露会导致云氏集团的股票骤跌，请问云总有对应的措施吗？云总，刚刚云总才公布云兰小姐是唯一继承人，现在就出了这么大的问题，请问云兰小姐要对这件事负责吗？毕竟母盘在云兰小姐的手上。好的，你稍等一下。各位请放心，我们云氏一定会在第一时间解决好这件事儿，一定不会。李总，云总，根据现在网上的舆情以及对图云系统发布的影响，我们盛世集团可能直接起诉云氏集团对我们做出赔偿，赔偿金50亿。盛世集团暂停所有和云氏的合作，在这件事调查清楚之前，不会再有其他合作可能。李总，这次数据泄露完全是个人行为，与我们整个云氏并没有关系。我们会立刻把肇事者交给司法机关，希望您看在和云氏长期合作的情况下，不要切断和云氏的合作。爸，你还在等什么？这件事本来就不是公司的责任，母盘在你手里的时候就好好的，一旦交给这个人，就出现泄露的情况，是谁做的？难道不是一目了然吗？爸，你难道不相信我这个你养育了20年的女儿，却要相信一个刚回到家的陌生人吗？说不定他回到云家，目的就是为了拿到云氏的技术和数据。你现在还要让他作为你唯一的继承人，那我们云家以后就完了。兰兰，你倒是解释解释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妈，还没到时间。什么时间没到？现在全世界都知道云氏出了这么大的乱子，你还不承认？你是来云氏偷取技术的，还能等什么？
老爷子到了。爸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你这个不孝子是怎么教育出这样一个女儿的。爷爷，你来的刚好，你快劝劝爸，原来都要把云氏搞垮了。说是你云威，你不配做我们云家人。云威，你做的一切，兰兰已经全都告诉我了。妹妹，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原来是他！哎呦，你想栽赃别人？不可能，假的！这个视频肯定是假的。云兰，你早有预谋要偷走涂云的技术，然后栽赃给我。你说，从你回云家的第一天，你是不是就已经计划好了？浮云系统是云兰的实验室自行研发的，而云兰是主要研究人员。这次实验，我和我的老师钱教授也有参与。如果各位不信，我可以马上给钱教授打电话核实这件事。原来云兰小姐才是研发者。你说想等发布会后再告诉伯父伯母，可我觉得眼下这个情况，正是说出来的最好时机。现在，你还有什么要辩解的吗？妈，你救救我，不是故意的吧？我宣布，云威从此不再和云家有任何关系。至于他所造成的损失，云家会联合其他受到损害的公司一起起诉他。爷爷，不是我。怪，全都怪你！还有你们所有人，你们都站在他那边，是你们逼我的。好，那我们就一起死吧！我已经在这里对场买好了炸弹，既然你们都愿意相信他，就跟着他一起陪葬吧！微微，你疯了！你这是要做什么？我没有，是你们疯了！你们为了一个刚来云家的人就要抛弃我，我不同意！姐，放手吧，你这样就真的没有退路了。别过来！我走到这一步都是你们逼的。既然你们都不要我活，那就大家一起死！距离不到10米，精准度98%，风感影响无，成功率100%。把他给我送到警局！妈，救我！李总，其实我们涂云技术已经突破了 2.0 版本，系统比 1.0 全面提升，对外泄露的数据都已经是过去的版本。不知道李总有没有兴趣继续和云氏合作涂云 2.0 系统呢？非常期待和云兰小姐带领下的云氏合作。好。